你看那天才跟着我好了有旁边你才是梦见沈元春的那么呢就是饰演陆游呢是大家都熟悉的全村的那么呢饰演唐苑呢就是陈善妮小姐的看看他们在沈元重会的时候有几咁无奈你们的掌声欢迎他们演绎这么美的猜想风的诗句Thank you.
来忽闻声泣怨，谁家仙子立风前？哦，是唐虞。
Thank you.
能活，當正言非錢啊！陛下寡言，久留不言，事情還在那邊等我呢。哦，怎似相見？Oh,